我劝你，胳膊呀是你多大的，不要为了一个小小之辈而毁了自己。老子做事从来不后悔。别说就你们以多欺少的就不站着。算了，刘先生有错，我也会和他共同承担，共进共退。你们还有多少？好，高董，现在弄死一个人已经不是打打杀杀了。刘少天，今日当爹就给你再上一课，让你明白离开自己差距啊！刘总请指教，我洗耳恭听。好，诸位，穿情侣装哈，穿情侣装哈。不才愿以集团的名义对其发动围剿。